拉大锯，扯大锯，老八吃席要做戏，请工匠，招徒弟，敲锣打鼓都要去，亮范围，做标记，钻孔眼，好放锯，抡斧头，真锋利，先去皮，再入锯，一前一后，开始锯，你一锯，我一锯，来回拉扯好多锯，锯完好去看大戏，天残脚，回手掏，晃式双绝，惊鸿一瞥出形料，无人能窥其堂奥，装新轴，固螺母，摆好位置要做鼓，转大鼓，削大鼓，手脚并用齐欢舞，你凿鼓，我锯鼓，不懂莫要瞎捣鼓，稍有意外就换鼓，是人都小鼓匠好，不费力气不费脑，日日夜夜年年老，脚趾全都发黑了，电机转，刀具稳，传承技艺需对准，刻出腰线装饰品，削好鼓身缘又准，百年古木出凡尘，匠心不运转玉轮，打磨抛光如雪银，柔光细腻尽流云，桐油轻染三秋色，深韵浅香润木魂，岁月不侵千古志，丹精妙手绘锦云。凿落凹凸线，均衡内闭纹，后脖脏齐韵，共鸣贯心灵。木骨置于匠心间，皮革附于骨两端，绳索穿梭上下绕，边缘紧扣缠作环，调节松紧绳丝绞，独特装饰匠一天。双手紧拉绳索稳，手工木骨始成全。他人笑我手工慢，我笑是人不知难。不见草莽粗制骨，声韵全无徒作弦。欲知古韵何如响？且听老八送坟场。